听说低脆冻牛奶就能变成浓浓的水牛奶，今天我也来试试。一瓶硬邦邦的 milk 剪三个小口，底下也剪俩，制造压力差。在斜道扣在杯子上，密封一圈保鲜膜。低脆一碗后，水乳分离，盒子里只剩透明冰块。浅尝一下。真的特浓，于是我又萃了一大杯冰坨坨做成巧克力蛋拿铁，特浓奶就来做巨好吃的双皮奶吧。牛奶加热后形成第一层奶皮，沿边划破，倒出牛奶，将奶皮留至碗中，牛奶和蛋清白糖和和均匀，过筛后微波炉高火一分半，插牙签屹立不倒即为熟。干香酥滑奶双皮，玉液凝脂润血肌，此物只应天上有，如劝如等地是之。